是铰链段操作方法。首先把这个靠齿给它装好，然后调节这个靠齿跟这个前后的这个旋钮，这两个是调节这个板材这个孔的左右，然后这底下一边一个螺丝是调节这个孔的距离，这个线位是调节这个孔的深度，根据您孔的深度调节好就可以。然后通上电源，打开电源开关，压住这个把手，好，完成。